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们现在呢在阿富汗了啊。然后呢，今天呢我做这期视频呢是回答一些朋友的问题啊，给大家解疑来的。对，第一个，很多人问我们，你们说要穿越东西伯利亚啊，你们的车呢？坦克300去哪儿了？对，这个是大家最好奇的一件事情。我一看留言，好多都在问这个问题。其实之前我们大概有说过啊。第一，现在坦克300在运往北京的路上。你这样说的话，很多网友就会想，你的这个为什么环球旅行结束了吗？没有。首先我说了，我们现在已经抵达阿富汗了。那么第一呢，就是我们试图把车从满洲里运到俄罗斯，我来穿越东西伯利亚，结果失败了，就是运不过去。原因呢，七七八八各种问题啊。刚开始是人车分离的，完了以携带进不去的，然后因为疫情政策变了的，完了满洲里疫情找不到人的，最后是也找不到能给我们运车的这辆车，就是板车找不到的。反正就是关口也没有开，就是各种各样的问题全部都发生了，我们一一的去解决了1个月呀。其实兄弟们，我去俄罗斯不是拍你们现在想看到这些视频，我是拍汽车穿越的这个题材去了啊。一直在等车，一直就是相当于滞留在莫斯科了。但是呢，整体下来最后就是弄不了，而且费用非常的夸张啊，非常的夸张。就是从这一个口岸到另外一个口岸，一上来要钱就跟我要了5.5万人民币啊！哇，就很短的距离要5.5万人民币，这根本就已经超出我的接受范围了。那么第二个，我就想转运到这个欧洲，受到疫情影响，现在运送费用啊，运车的费用基本上要翻5倍以上，要翻5倍以上，特别是靠近春节期间。就大家都想问的是，那你这个还穿越吗？那环球的话还会有我们的坦克吗？对，是这样啊，穿越我觉得啊，穿越不了了。这肯定是穿越不了了，因为就算它开了，以现在的这个时间来说，雪季没了，我们穿越东西伯利亚的计划就没有意思了。而且最主要，我们在俄罗斯生活了1个多月吧，1个多月感受，我觉得，如果我要穿越东西伯利亚，单人单车风险极大，对，非常的大啊，而且无数的可能会发生的无法预料、无法可控的问题。所以呢，就是为了这个广大的这个粉丝能够看到以后更好的、更多的这个作品，我们还是保密就是我还能继续更啊。对，这个，所以我选择了我们要改变我们的这个原有计划啊。对，所以这个车的这个后续呢，我们应该还是在努力，我们还是现在在努力的过程中。对，节后的话，尽可能的拖到其他的国家，然后还是要完成大家看耀阳这个我们这个开着中国车穿越的这个愿望。对，还是要实现，但是要等一等，有最新的消息再跟大家同步，好不好？我的计划是，我的下一步计划是把这个车运到西班牙，完了呢，在西班牙办理好所有的手续以后，然后我们坐轮渡到达摩洛哥，进行非洲的穿越啊！我帮大家问的好深，我把你挖的好深，所以所有的问题大家现在都基本上能。但是计划是计划，会不会受到各种各样情况的影响而改变，我真不知道。就是本来我没有计划来到阿富汗的，但是现在我也来到了，是吧？也来到了。所以呢，在这个托运的期间，在我整理，因为我拖回北京，我要重新办所有的手续，因为我们把一辆汽车拖出国手续是单一的，就是如果你要拖俄罗斯，你所有东西全是俄语公证。现在如果我要去拖西班牙，所有东西全部要变成西语公证，这辆车就要出现在北京。哇，太难了。对，等于 ATA 所有东西要重办。而且我们现在人又在阿富汗，对，目的地国家不一样了，所以全部重办。所以我们尽量的排除万难去实现我们的这个计划，也实现粉丝们看到我们开中国车环游世界的一个梦想啊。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遇到了什么问题，在整个的这个过程中，你说是什么过程中？是在俄罗斯的过程中还是什么过程中？所以我觉得你这个总结的这个问题有点这不是太广泛了啊，因为在俄罗斯确实遇到了各种各样的问题吧，有好的有不好的。就好多人说哇，上一期视频我觉得你替我们踩坑了，替我们排雷了，未来我们要去会怎么样？反正我觉得我还是那句话，要去俄罗斯一定要跟团，
别以为自己会2句3脚猫的俄语或者会点英语，你就能去了，根本不行。总体而言啊，大家一定要小心，一定要小心，要不然你的钱包就空了。对，因为这个其实俄罗斯嘛，他们的整个的。我们说他们的文化各方面的东西呢，都比较向着自己的这种，就同为俄罗斯人，依然会说他们自己国家是没有服务的，没有服务，他只会想着自己，他不会去过多的去给你做出额外的或者做出什么服务，这肯定是不会。所以大家去俄罗斯最好的办法还是要跟团，一定要跟团，保证安全，一定要保证安全，特别在人多的地方啊，特别是遇到一些这个他们称之为叫黑毛人，就是黑头发的人。现在还好，现在黑毛人基本上都回国了，因为没有游客，他们也失去了生意。失去了生意。对，因为他们可能会有一些什么小偷小摸那种情况，可能我们中国很多的人遇上过啊。那么整体感觉会觉得，这个很乱，有点乱。其实还 OK 的，莫斯科安全其实 OK 的，对，只不过就是说，可能你的钱包比较疼。好，钱包比较疼。好，接下来我们要问下一个问题，我们下一步想怎么做？现在呢，我在阿富汗嘛，那么，到达阿富汗以后呢，首先我先在这儿待一段时间，然后呢，下一站呢，我可能会在托运的过程中嘛，咱们选择一个，比如伊拉克，比如叙利亚，比如。听起来就感觉有点心颤的感觉。我还没有做下一步的完全的打算啊，因为现在我们在拍摄的过程中也需要找一些朋友，找一些当地资源，完了来保证安全啊，来保证我们的这个能拍出有意思的视频啊。这个是我的计划啊。确实，很多粉丝都在担心我们的安全，因为他想看到更好、更多的一个世界，耀阳给大家带来的一些精彩的一个视角，所以我们还是要保证我们的安全的情况下，然后才能出这么好的作品。对，我也是尽可能的啊，能通过我的视角让大家看到不一样的世界啊。就是不管是我现在在的国家，还是未来可能要去的国家，可能有人喜欢看我拍非洲的原始人，我也比如想去啊，比如像这个巴布亚新几内亚呀，比如像这个印度啊、孟加拉呀，我给大家拍出一些古巴，对，去拍一些不一样的这种视频。所以你们想去哪儿呢？可以打在留言区。对，想看哪儿，你们想看哪儿，对，可以打留言区啊。然后真的是想分享实在太多了，那我们就长话短说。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到阿富汗的感觉怎么样？这个我到阿富汗已经有些日子了啊，那个整体感觉有点超过我的预期，就是来阿富汗会觉得哇，这个过去打仗了啊，这个战前哇非常的那个吓人啊，就是会觉得阿富汗很危险啊。但是我到来以后呢，我让我起码到现在的感受是，阿富汗的人民很热情。之前出现在巴基斯坦的情况，吃东西免费，什么好几顿什么。你今天早上跟我说你洗头，人家要给你免费。对，就刚刚啊，我去洗头啊，跟我说，我洗完头，我说这钱给谁呀？我问我的翻译给谁，他说你随便给，说他们那儿没有老板，每一个人都是老板。我好给，我就给我那个吹头的人，洗头的是一个小工，然后他说，他傻了，不用，我感觉我给的不是这个洗头的钱，是一个小费，你懂吧？这个还让我挺诧异的。那天我在那个市场里，我喝一杯茶，我喝一壶茶，6毛钱。6毛钱，一壶茶6毛，哇！完了，一壶茶6毛钱，6毛钱吧，好吧。最后呢，虽然那个人啊，就是那个人说话他不是很爱笑，但是他做出的事儿，我觉得他一上来就是，我不要钱，你是我的朋友。他不笑着说，他可能不会笑，他说你是我的朋友，然后呢，你是我们的客人，旁边围了好几个人，说你的客人不用给钱。我说这哪行啊，不给钱。完了他就死活不要钱。后来我一想，6毛钱，你说我硬给他扔那儿，就显得我们中国人就是不近人情。好，那我去买一个东西，我送给他。结果到第二个地方，我买东西那个人也不要钱，我当时就傻了。我说要这样的话，我今天我走不了了，我跟人转圈了，我死活的我得非给，因为他那个2个东西是200多。那不行，必须要给200多当地的钱，10对，因为他们这边其实挣钱蛮不容易的，非常的难。对，你们陆续会从我的视频里看到啊，就是非常的难。就是在阿富汗，因为阿富汗现在是战后恢复阶段，有很少的人才能找到正经工作。你要能找到正经工作，已经非常的牛了。对，有非常的牛，大部分的人
没有什么失业的一个，真是没办法。但是他们心特别好，对他们的心还是蛮好的啊，蛮好的。这个然后呢，我坐出租车遇到，因为那个出租车司机啊，他跟了我一天啊，我包的车跟我一天，他看到我给别人帮忙了，我帮助了那阿富汗的穷人，他回头跟我说话的时候说我不要你的钱。他是这么说的，翻译跟我说，你要没钱的话可以不用给我钱。他说的话说的时候眼圈都红了，我没拍，我没有拍下来，因为我不知道放在哪儿。我说不用，我当时我记得我给了他1000，要是超过了这个正常打车费用，我特意留的，因为如果再没有这1000的话，我全给人家了，我兜里空了，你知道吗？我兜里空了，我特意留了1000，救助了很多人啊，对，我帮助了一些人啊，帮助了一些人，所以整体来说。到现在给我的感觉，阿富汗的人还是很热情啊，很淳朴，不输巴基斯坦，对，不输巴基斯坦，而且物价很便宜。具体有多便宜，其实我现在也没有完全的去了解。我哪天去看他们的蔬菜到底多少钱，我当地到底多少钱？因为我们大部分都吃餐厅。现在还有就是，确实在阿富汗一定要稍微低调一点啊，低调一点。尤其是女人，尤其是女人。刚刚那个耀阳说的那些，我跟你们其实是同一时间来听的，因为他们没去，我很多地方是不能去的，就是风险比较大。对，因为我可能出行的话，会给耀阳也带来风险，这样会影响我们的拍摄进度，包括就各方面吧。但是呢，我们这边一定要注意啊，就那个围巾，我们在这边女人出门必须要戴这个围巾，也挺好看的围巾，然后去保证自己的安全。所以就是我可能会选择一部分的地区去，然后但是我在这儿，我感觉还是真的很安全，就是每一个人对我们都很好，很友善，觉得心里还挺暖的。然后呢，时间有限，时间有限啊，对，时间有限，所以呢，如果大家再有什么问题，记得给我留言啊。对，我们耀阳是非常宠粉，就很多的问题我们都是看得到，但是每一个人去回答的话，确实回答不过来，所以我们而且这是网速有限，真的是网速非常非常的有限，所以也希望能看到我视频的人能够更多的去了解这个世界，了解阿富汗的情况，了解世界各地各样的最真实的情况，最真实的东西。对，所以就是我们现在就是尽可能的给大家多更，然后就是大家尽量日更吧，对，尽量日更，大家就多多关注，因为后面真的是太多值得期待的。如果你喜欢这个世界，如果你喜欢耀阳的视频，记得别忘了关注。